大家好，我是可嘉妈妈，欢迎来到我的频道。这里每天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希望能给您带来健康。如果觉得本视频还不错的话，请给我点个赞加订阅，非常感谢您的支持。在这寒冬腊月的时候，很多人都容易冷到感冒，流鼻涕，咳嗽不止，喉咙总有咳不完的痰，鼻涕里也是黄黄的鼻涕，痰液也是黄黄的痰液。中医上讲，痰多生百病，但如果你不去治疗的话，也就会引起很多种的并发症，比如肺炎。但是止咳化痰也是没有什么特别好的方法。有一位老中医分享了这道民间偏方，它有着很好的治疗效果，只需要喝一次，浓痰就变白了，而且鼻涕也变没了，咳嗽可以快速的就停止了，效果真的特别的好，老人孩子都特别适合去喝。我们一起来看看这个神奇的方法到底是怎么做的吧。它用到的食材也是非常的家常和普通，而且它的效果是立竿见影的。首先我们来准备一个白萝卜，俗话说冬吃萝卜夏吃姜，可见冬天的萝卜它既营养，药用价值也是特别的高。白萝卜它不仅可以煮水喝，还可以煲汤炒着吃，味道都特别好。白萝卜性凉，具有化痰理气的功效，对于感冒缓解有一定的作用，具有非常好的止咳化痰的功效。适当的饮用萝卜水的话，可以起到一定的缓解症状作用。白萝卜具有降气化痰，适用于咳嗽、痰多、咽干、气喘、胸闷、喉咙痛等等。对于痰多胸闷的来说，喝萝卜水还可以增强药效。白萝卜还能够起到清热解毒的作用，在清火方面它有着特别的效果。萝卜它可以清肺热，白色入肺，所以白萝卜清肺热效果特别好。它特别适合咳嗽、痰多而且痰粘稠的朋友去食用。萝卜我们不需要太多，去皮后把它切成像这样的小块就可以了。接下来再准备一个橙子。在中医的理论角度上，用橙子煮水喝可以缓解风热、犯肺、痰热、壅肺引起的咳嗽，伴有咳嗽、黄痰以及黄鼻涕、发热等等。橙子味酸，性质较为寒凉，具有清肺止咳的作用，同时酸味也能够羞涩咳嗽，因此在一定程度上用橙子煮水能够很好的缓解肺热患者的咳嗽，对于风寒引起的咳嗽治疗效果特别好。橙子含有很高的营养成分，特别是维生素、矿物质以及果胶都很高，适当的吃对于感冒咳嗽、止咳化痰都有一定的作用。橙子皮它是有一点点微苦的，所以我们在切好的橙子里一定要把橙子果核给它去除，然后加入适量的冰糖，这样不仅可以增加口感，还能够增加更好的效果。橙子煮水它的止咳化痰主要的作用就是通过调理肺脾之气而达到止咳化痰的作用。中医认为黄色入脾，具有健脾益气的作用，所以从橙子皮通过健脾益气达到胃降逆、清肺气的作用，使肺有降露，来缓解咳嗽上的症状。橙子把表皮清洗干净，切成薄片。接下来我们再准备适量的马蹄，马蹄也叫做柏荠，它味甘性平，归肺胃经，具有清热止咳、利湿化痰的作用。柏荠可以用来治疗咽喉肿痛、口渴、心烦、咳嗽、黄色的黏痰、痰粘稠而不容易咳出、小便发黄、大便干硬等等的症状。用马蹄煮水可以治疗肺热咳嗽，能够加强清肺化痰的功效。马蹄中所含的营养成分具有非常好的抑菌消炎的作用，对于热性咳嗽引起的风热犯肺、痰热、心烦气躁引起的咳嗽也能起到一定的辅助治疗效果。
如果咽喉肿痛、咳痰咳不出，也可以适量的用马蹄来煮水喝，能起到一定的止咳、化痰、消炎、杀菌的作用。我们准备几颗马蹄，加入食盐，先把马蹄表面的细菌和杂质清洗干净，因为我们要保留这一层马蹄的皮，不需要去皮的。清洗干净后，把它切成薄片。准备好的食材全部装入一个盘中，然后在碗里面加入1小块的冰糖。冰糖的成分是含结晶水的葡萄糖，经过水溶后可以入脾、肺经，在一定程度上有非常好的润肺止咳的功效。而且冰糖水味道甘甜，可以提高人体的饮水量，排泄体内的废物和毒素，可以起到保护呼吸道。冰糖中的维生素 A 含量特别丰富，这种物质可以保护呼吸道，有利于预防呼吸道感染，可以滋阴、润肺、降燥，使人的呼吸更加的顺畅、舒适。在日常生活中，很多时候都会有多痰、咳嗽、痰粘稠，适当的饮用冰糖水有非常好的止咳、化痰的作用，还能够缓解喉咙的瘙痒感。准备好的食材全部倒入一个砂锅中，加入适量的清水，清水的量可以多一些。先开大火煮开，转小火慢煮20分钟。制作视频不易，亲爱的朋友们，一个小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但对我来说可以让我高兴的睡不着觉。那么今天这个视频就麻烦您帮忙点一个免费的小红心吧，辛苦大家啦。20分钟之后，我们这道好喝的润肺止咳化痰汤就煮好了，直接舀入碗中就可以食用了。这道汤有非常好的滋润作用，白萝卜搭配马蹄和橙子还有冰糖一起煮水喝，不仅可以理气健脾，还可以燥湿化痰。加入了冰糖还可以养肝、滋阴、润肺，尤其是到了冬天季节，如果经常嗓子干痒、痰多，而且特别的浓稠，咳也咳不出来，鼻涕也是发黄，可以经常煮来喝，能够很好的滋润我们的嗓子，化开浓痰，起到补充水分、生津、润燥、清热、化痰的作用，还能够帮助我们去除身体里的湿气、湿毒、垃圾。坚持喝上一段时间的话，你就会发现连自己的肚子都变小了，湿气没有了，肚子变小了，身体也变轻盈了，并且小腿也更加的灵活了，经络疏通，睡眠状态也越来越好。这道汤喝起来酸酸甜甜，非常的美味，连老人孩子都特别的爱喝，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试试吧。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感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下期再见。